孩子3岁的孩子咳嗽有痰，已经2个多星期了，不见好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得厉害，可以服用 NAC 吗？可以的话，服用量是多少呢？这个 NAC 对于儿童，特别是幼儿，2、3岁的孩子，完全可以 NAC 雾化，就是局部就自制这个10%的 NAC 雾自己做雾化。对于 NAC 口服，以前一直是有争议的。NAC 在这个新冠疫情之前一直是保健品，它作为强抗氧化剂，是运动员非常偏爱的一款这个平常服用的营养素。这个 NAC 已经有很多成熟的实验证明它对儿童是安全的，有儿童款的 NAC。用于儿童也有很多年，这个 NAC 有很多价值，不仅是强抗氧化剂，而且它对这个疫苗当中的有害物质，除了刺突蛋白以外，还有里面的氢氧化石墨烯，还有聚乙二醇都有解毒的作用，所以这一款营养素它太管用了。